五声音阶快速练习。这个练习呢，是训练演奏者，无论从听觉上，还是从实际操作上，都能够非常快速的、迅速的适应调性的转换。大家在演奏的时候呢，要把每一个调不同的空弦音牢牢的记在心里面。这个曲子先是 D 调，后是 G 调，再是 F 调，也就是说，先是哆嗦弦，然后扫拉弦。 然后是拉咪弦，在转换的时候不要乱了。在连续的这些换把当中，要能够左手要做到非常的流畅。通常呢，在左手换把有困难的时候，右手也容易跟着紧张，所以大家在练习的时候呢，要特别注意观察，在左手这个换把困难的时候，右手的手腕、手指有没有变得很僵硬。 这些有困难的地方，我们都需要在练习的时候抽出来练。抽出来练好以后再放回去练。如果放回去了以后还不理想，还要再抽出来练，这样反反复复，直到满意为止。左右手呢都要能够非常流畅。好，下面请大家欣赏五声音阶快速练习。